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这一条是黑狼，前几天的话呢，和这个比特打了一架，这家伙现在是变得异常的凶猛，对人、对狗、对车，特别是对这个狗的话呢，有一种这个仇视的心理。他不能看见狗，看见狗的话呢，立马就上。这狗作为一条打斗狗的话呢，是完全具备这个基础和条件的。那么这狗的话呢，有一个特点，就是这个兴奋点的话呢比较高。那么这个兴奋点高了，这样的狗的话呢，它一般可控性能的话呢，会变得相对上来说要差一点。在深水手里的话呢，这狗它是驾驭不了的。这狗的话呢，必须要在玩家手里，在这个饲养者手里，才能发挥它该有的一些作用和用途。作为护卫上来说的话呢，是100%的，完全是合格啊。作为打斗上来说，它完全具备这样的一个基础条件。那么像这样的东西的话呢，就是需要好好的去培养它，给它这个种源的话呢，好好的固定下去，能产生更多优秀的后代出来。这就是培育的最终的一个目标和意义。